爱惜每一分的光阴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原文：古谓大禹圣人，乃悉寸阴，至于众人，当悉分阴。而佛言人命在于呼吸，夫分阴之中，有多呼吸，则我辈何止当悉分阴？一刹那一弹指之阴，皆不可不悉也。西医安全禅师至晚必留涕曰：今日又知问了空过，未知来日功夫何如？其历经若此。与见晨朝日出，则亦依安此语曰：今又换一日矣，昨日已成空过，未知今日功夫何如？然语淡叹息，未尝流涕，以是知为道之心不及古人远甚。可不愧乎？可不免乎？白话文：古人说，大禹圣人不会赤壁而惜寸阴，至于普通的人更应当爱惜每一分的光阴。佛言：出席不还，则属后世，人命在呼吸之间耳。其实一分的光阴中有许多次的呼吸，我们不仅要惜分阴，甚而一刹那一弹指的光阴都不能不珍惜。从前依安有权禅师用功甚锐，至晚上必垂泪自责道：今天又是这样空过了，不知明天功夫如何。禅师是如此痛切自力精进办道，我每见早晨旭日东升，便忆起依安禅师所说的话，也曾自勉道：日子又换一天了，昨日已成空过，不知今天功夫如何。然而我只是叹息感慨，并不曾流泪。从这一点也就知道自己的道心比古人差得远了，我怎能不感到惭愧，又怎可不发愤自勉呢？